很喜欢我们较劲什么？在问我们，这要问平时。谁睡觉是会打呼的？我是觉得也不用那么老实哎。我们不能拿电话哎，不能拿电话，你不知道吗？我不知道。要收电话，非常好，非常好。没收吗？没收电话。我说真的，真的。查那个怎么搭帐篷的，所以他们不让我查。你在家里先看好啊。不行啊。那 iPad 也不能带吗？啊，不能带电话还是带 iPad？非常 good idea， 我觉得挺好的，就是看我们可以再变出什么的花招出来。因为我们现在人都很依赖手机嘛，你要查什么东西啊，就是 Google 啊就可以了。然后让我们体会就是几天没有3C 的这种生活，那大家就真的只能谈心了。或者就是我们要集思广益想一下，比如说一个问题出来的时候，我们要怎么解决这件事情？我觉得挺好的。可能不能解决，就放在那边也很好。谁睡觉是会打呼的？我是觉得也不用那么老实哎。怎么真的有人就，哎，这个休息啊，你会打呼啊？你那么酷的人，你睡觉竟然这样子哦？啊，鼾声啊，鼾声哦，好，哎，不要跟他住隔壁。我以为至少一半的人会举，我以为，如果是男生的话，应该就会吧，比较多会打呼的，过敏，对啊，对，超开心，对啊，我觉得大家的状态应该是很开心的时候都会不太一样，就每个人对康的定义不同了。还是我们就把这个推给没有来的人好了。刘品言，对啊，琼轩姐，谁的酒量最好啊？哇，还是都是很强这样子？我没有，他酒量很好。我第一次跟他喝的时候，我觉得喝不小女生很会喝呢。其实我已经倒了，只是硬给。高粱，对高粱，但他酒量真的很好，年轻，真的。对，还好。应该酒量最好，要是你。我是我们的酒量地板，低标，拉低我们的平均对，我一个人就可以拉垮全部人。有啊，我们当天我们在群里就互相恭喜了，但今天是第一次见面，有没有偷偷较劲一下？可能在服装很喜欢我们较劲什么？因为剧里面你们就是要那种有点想看去露营看我们谁把谁灌醉。对，我觉得对，可能我们在录影的时候我们可以比好了，不然我们从戏里面一直比，我们在录影也比一下好，对，比手腕。比手腕不是那个啦，那个对吧？可以，然后或者是比洗碗，比拖地。哎，录影不用拖地啊，好累哦。哦，我小时候把家里弄干净一点。这很累啊。好，那玩游假装戏啊没有。，玩游戏。在问我们，这要问平时。就是个人感觉这样，没有想过。对啊。因为之前也有说希望对是双大。其实越近，我就越没去想太多。对啊，我觉得这个真的最后真的是要交给评审，因为我们也不能去，但是希望是希望，但这个结果还是答案就是在那里。对，搞不好现在都已经有答案了，不知道他们开完会了。不知道我说搞不好。就平常心，我没有落榜平常心，没有，反而是恭喜他比较多啦，因为就是很替他开心。那我的话，我本来就是把戏金马常客。不是，我本来就是当下把戏拍好就好。我觉得有没有入围那个是额外的，所以倒还好。